5岁男孩长期咳嗽不止，去医院检查时却发现体内有颗千年人参。可更让医生傻眼的是，男孩的左肺竟然离奇消失。我拍了这么长时间的片子，没有看过比这个小朋友还严重的，整个半边都白了。我当时吓得就哭了。而这一切的源头竟是父母对咳嗽处理不当导致的。男孩名叫壮壮，从小就患有哮喘症，咳嗽感冒每隔几天都会犯一次。事发当天，壮壮突然发烧40度，伴随着剧烈的咳嗽，可父母并没有太在意，只是像往常一样给孩子喂了点药，认为第2天就会好了。谁知壮壮第2天非但没有退烧，症状反而更加严重了，这让父母意识到病情的严重性，当即带着孩子前往小诊所输液，给他挂了一个头孢。当时挂完以后，孩子好像精神还蛮好的。就当一家人以为孩子的病好了的时候，当晚壮壮的病情却再次反复了起来。但是到夜里面睡觉的时候就不行了，夜里面就是不住的咳，就是一直在咳，几乎是没怎么停，很难受，很难受，自己不停的很难受。父母立马带着孩子前往大医院救治。此时的壮壮呼吸困难，脸色发紫，而医生用听诊器却听不到孩子左肺的声音。等到 CT 结果出来之后，在场所有人都傻眼了，因为壮壮的左肺已经完全消失了，整个半边都白了。我当时吓得就哭了。根据父亲所说，壮壮之前体检是有左肺的，那么这就排除了先天性发育不良的可能。这个孩子应该说是一个异物把这个左主支气管堵起来了，但是到底是个什么异物堵起来呢？是不是有个什么长了一个什么东西在那儿堵起来呢？大家都不很确定这到底是个什么东西。为了防止壮壮的右肺因为过度充气而破裂，医生们一致决定进行手术治疗。手术室内，耳鼻喉科、呼吸科等科室专家来到现场。就当医生将壮壮体内的异物取出来时，却发现这是一颗价值不菲的人参。它的形状就跟支气管的走向是一样的，就把气管就堵得严严实实的了。然后我们拿出来的时候呢，它的形状就跟气道是一样的，我们就叫它塑形支气管。而这种异物的主要成分是痰，也就是痰液失去水分之后形成痰栓，存在于气管之内，最后凝聚成酷似人参的异物。原来壮壮从小就咳嗽频繁，母亲则一直喂给他退烧止咳药，从而导致痰液无法排出体外，直接留存在肺部，最终差点导致悲剧的发生。用了大量的镇咳药让孩子不咳嗽，同时又不补充水分的话，那么的痰液就会变干，就会堵塞我们的气道，让小孩不能很好的进行呼吸，就会引起塑形支气管，然后这个就会危及孩子的生命。所以提醒大家，平时在孩子发烧咳嗽时一定要留心观察，如果发现孩子在咳嗽的基础上出现了呼吸费力的情况，一定要及时就医，避免出现悲剧的发生。